不对，不对，不对，不对。好 ，OK， 来，开始喽。嗨，阿南婆婆，你们不要动他了。你们早啊。让开，让开！看到玉溪王来了，还不跪下？玉溪王驾到。长得什么模样？有没有拳王刚像你这样帅气的盔甲，谁能够比我强？帅气的盔甲，没人能比你强。哦，嘿呀，谁是王？嘿呀，你就是我的王。沙漠，谁掌管着国家？宇宙的沙漠，你掌管着国家。平民的百姓，谁敢跟我对抗？这里的百姓，他敢跟你对抗？哦，嘿呀，谁是王？嘿呀，你就是我的王。英勇的君王，长得什么模样？英勇的君王，不会像他这样。天上的星星，有没有什么异样？天上的星星，会指引我方向。平民的百姓，谁敢跟我对抗？英勇的族人，我想跟他对抗。哦，这地方我是王。星星指引方向。玉溪王来了！玉溪王来了！快快快，那个凶巴巴的玉溪王来了，赶快排好队。有什么了不起？他不过是个外族的王。在我们伟大的绿溪王面前，你还敢碎碎念？大胆！哎呀，他只是个孩子啊！什么？哼，只是个老太婆，走了。你走远了，阿南婆婆，我扶你起来。阿南婆婆，我们到底又被外人欺负到什么时候？预言不是说会有一位王子来拯救我们吗？你再告诉我们那个祖先留下来的古老预言吗？唉，哦，阿那亚阿那亚，星星听我吗？为我们指引方向。哦，阿那亚阿那亚，消失的君王。现在你位在何方？这是一个古老的预言。从前从前，有一个英勇的酋长，建立了我们强大的部落。但是，我们的祖先却慢慢不听酋长的话，过着和外族一般乱七八糟的生活。就这样，酋长离开了他所建立的部落。那我们还有希望吗？我们只剩下一个希望。有一天，当希望之星升起的时候，他的后裔将要来拯救我们。这个王子要让我们重新得回尊贵的身份。曾经Yeah.
只是我年纪已经这么大了，我还看得到这一幕吗？心善良，和我来争光，没有人。
抢在前头。
希望之星可是我第一个发现的哦。那快告诉我，王子在哪里？王子他是在这边吗？其实我是另一边吗？婆婆，对不起，因为我坏心丢下嘎嘎和呜呜，所以把星星搞丢了，都是我不好。为了梦，我冒险，骄傲的心。骄傲会让人迷失了方向，但是只要愿意回头，就一定会有机会的。来，我们一起去找。